之道为水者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，很高兴再次与大家见面。你知道吗？我们的身体有一处重要部位，越柔软人就越年轻，越长寿。到底是哪儿呢？那就是脊柱。人的脊柱是人体的中轴，古时候被称为龙骨，就像房子的顶梁柱，支撑起了一个人的形态，挑起了整个人的精气神。拥有完美的脊柱，往往人的仪态气质也特别好。更重要的是，脊柱的健康与否决定了身体健康的状态能够延续多久，所以一定要引起重视。本期视频让我们一起来学习如何保养脊柱，让你的健康多延续几年。首先我们要知道的是，脊柱的结构十分精密复杂，担负起的功能也极其重要。脊柱的结构分为颈椎、胸椎、腰椎、仙骨、尾骨。脊柱有6大功能：一、支撑体态体重；二、协调运动平衡；三、缓解运动冲击；四、保护脊髓造血；五、保护内脏功能；六、传输大脑信号。脊柱承载着整个人体的中枢系统，布满了重要神经网络，它负责接受大脑的指令，协调组织五脏六腑，互相配合工作，时时刻刻都在发挥作用。可想而知，如果脊柱垮了，整个脏器势必也会受到牵连，从而导致不同程度的疾病。脊柱病变包括颈椎病、斜肩、驼背、背痛、腰痛、骨质增生、脊柱侧弯等。很多看似毫无关联的头晕眼花、四肢发麻、心悸气短，甚至鼻炎等症状，其实都可能是因为脊柱生病了。骨科医生经验之谈是，脊柱出现严重问题的人，寿命普遍难以到达80岁。所以，脊柱柔软灵活是保持年轻活力的基石。脊柱专家说，完美脊柱最主要的衡量标准是韧性、强度、弹性。因为脊柱最大的功能就是减轻冲击力，消减负荷。而如果你的脊柱柔韧性开始减弱，那就一定要警惕了，因为这是人体开始衰老的征兆。如今，脊柱病人也不再是专属老年人的疾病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由于不良的生活工作习惯，也过早的出现颈椎、腰椎病变。要想保护好脊椎，首先要从根本上预防。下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脊柱最怕什么。一、最怕冷。每当天气转凉的时候，脊柱病人就有增加的趋势，这是因为寒冷会导致脊椎的韧带、肌肉僵硬，影响血液循环，进而损伤脊椎。而在炎热的夏天，由于空调、风扇用得多，也需要引起注意。二、最怕久坐。人在久坐时，腰部承受的压力大，颈椎处于前倾的姿态，这很容易导致脊椎疲劳。大部分的腰椎病都是久坐出来的，约有 35% 的长期慢性腰痛最终发展为腰椎间盘突出。每隔45分钟就起来活动5到10分钟，喝水、远眺等都可以。当然，长期站着的人也要偶尔坐下，同一个姿势不能保持太长时间。三、最怕猛。动作幅度太大，很容易导致脊椎严重受损，一定要避免为方便而为难脊椎，比如猛地一扭头，站着直接弯腰拿重物，够不着东西的时候拼命拉扯上半身等。脊柱需要我们温柔的呵护，拿重物时最好先下蹲，然后再拿起。剧烈运动前一定要做好热身。四、最怕蜗具不合适。床垫、枕头等蜗具如果不合适，脊椎就容易受损。床垫不能太硬或太软，枕头高度应该是枕下去后与拳头差不多，形状为颈部稍高、头部稍低的。此外，桌椅也非常关键，椅背最好有前托设计，没有的话，可以在后腰部位放个小靠垫，帮助减轻腰部压力。桌子则最好选择前高后低、桌面倾斜的，以免减少工作时腰向前弯的程度。五、最怕歪。平衡和放松是脊椎的最爱，保持好的姿势是脊椎健康的基础。窝在沙发里，窝着头睡觉，
斜躺着看电视、单肩背包等都会让脊椎不舒服。其他一些歪七八扭的姿势也许会让你自我感觉良好，但专注于其他事情的你可能没注意到，肌肉很紧张，脊椎很受伤。如果你不注意上面说的细节，即使你没什么感觉，但你的脊柱可能已经有了潜在的病变风险，千万要留意。如何简单判断你的脊柱是否有问题？一、斜后跟的磨损高低不平。2、不能顺畅的深呼吸。3、下颌运动时会发出咔嗒的声音。4、颈部、背部关节总有响声。5、髋部和头部扭转不对称或困难。6、你经常感到疲劳，精神不集中。7、容易生病，免疫力较弱。8、行走时单脚或双脚脚尖会向外展开。9、出现一条腿比另一条腿短。10、两肩不平，头或身体歪斜。以上这些都有可能是因为脊柱部分或整体病变造成的症状。如果你占了3条以上，就赶紧去医院骨科或外科让医生检查一下你的脊柱吧。那如何维持脊柱年轻态呢？下面几招舒展脊柱的运动简单易学，平时没事做一做，可以让你的脊柱更柔软。网友们可以根据自身情况挑选2个适合自己的坚持练习，脊柱的灵活性、弹性、柔韧性都会有所提升，体态也会更优美。第一招，伏案太累，拨拨脊柱。动作要领： 1、自然站立，抬右臂于脑后，中指压住左耳廓，手掌伏案后脑。2、左手曲肘，手背贴于两肩胛骨之间，指尖向上，然后向右上方抬头，两手位置不变，两肘外展，展胸展体的同时吸气。3、屈膝，上体左转，两手位置不变，低头含胸的同时转腰，目视两脚跟之间，体会整个脊柱向侧、向后、向下拧转，两肘有意识的合拢，向下转体时的同时呼气，做完一侧再换另一侧。注意，此动作对脊柱的刺激较大，高血压和颈椎病人群要量力而行。第二招，膝意识伸展脊柱。动作要领： 1、双膝跪地，上身前屈与地面平行，双臂笔直撑在地面上，臀部尽量上翘。2、上身渐渐下沉，直至前胸和下巴接触到地面，同时臀部落到脚后跟上，双臂向前伸直，平展在地面上，保持自然呼吸5次。3、抬起上身，上身挺直，休息片刻。第三招，回头望远练脊柱。动作要领： 1、双脚分开与肩同宽，脚与膝关节朝前，微微屈腿，上身以腰为轴，在头的带动下做左右转动，直到转到自身的最大角度。2、双手跟在头后面，当身体转到最大角度后，双手跟上转到眼前，呈大梁棚状，然后双眼通过梁棚向远方眺望，保持回头圆挑2到3秒。3、在头的带动下，身体转向对侧，重复刚才的圆挑动作。第四招，弓身健脊柱。动作要领： 1、双腿屈膝，两掌由大腿两侧经过腹前，屈臂举在胸前，两掌心斜相对，略向外翻，目视前方，然后可慢慢加大难度，提起脚跟练习，高度逐渐增加，一般以脚与地面呈45度角为宜。2、全身形成5张弓，两腿、躯干、两臂，每张弓都保持约135度的弧度，全身肌肉在持续收缩和舒张的静力中，体会弓弦饱满的紧张感。第5招，滚背动作。动作要领：平躺，屈双膝，双手环抱小腿，抬头收腹弓背，依次用尾椎、腰椎、胸椎一节一节触碰地面，反复滚动。第6招，踏步摇头。动作要领：平躺，略抬头，双手环抱头顶，双脚微抬，在空中做原地踏步状，收左脚时头向左摆，收右脚时头向右摆。第7招，手臂交叉。动作要领：平趴，左手往右侧，右手往左侧，手臂交叉后往下趴，感受背部拉伸，停顿10秒，还原，交换手上下位置，重复动作。第8式猫式动作。动作要领：
跪姿，手掌撑地，双臂垂直于肩膀，吸气时臀部翘起，腰向下凹，抬头挺胸，呼气时从脊柱到颈椎向上拱起，头颈放松低垂，下腹向内收。继续重复。第9招双脚式，动作要领：双脚打开2肩宽，双手背后，食指相扣，俯身下腰，停顿10秒，还原重复动作。以上动作没有特定的时长和次数，只要练到背部放松舒服即可。多多练习，每天活化脊柱血液循环，会让全身更通畅。祝大家拥有像猫咪一样灵活柔软的健康脊柱，越来越年轻长寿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观友们可以在视频下方给小关留言，喜欢小关的别忘记点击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